是大象的亲戚吗？不是什么呀？今天又来修理厂啦，来看一下我的车子修的怎么样了，因为我也是挺着急的，赶紧修好才能继续出发自驾游。刚问老板，他说配件的话还没到，因为要从内地发货，所以物流比较慢。像这个都已经修好啦，这里防撞梁这些都已经重新的焊上去了，就是这个发动机啊，这里没有坏嘛。这个架脚掉下去了，还好它没有摔下去，不然的话整个就已经报废了。很多朋友都说这车子撞成这样子了，还不如直接报废。报废的话，它不够我重新买一辆车的。虽然说已经撞成这样子了，但是最重要的部件还没有撞坏，所以的话我还是把它修了。看一下里面，它这整个，因为当时2个安全气囊都弹出来了，所以这一块都要换掉。唉，挺心疼我这小车的，跟着我真是受罪了。玻璃也整个碎掉了，被气囊弹的。这个车子还要等半个月的时间吧，等配件来了，大概都3、4天就能修好了。这房车在这里还是难得见到哎，过去看一下。哎，这是怎么有点眼熟啊？你好，小美女。你这戴个眼镜，你是大象的亲戚吗？不是什么呀，小艾姐吗？这是你也在这里修车啊？这么巧，我就说这里很难得见到房车嘞。大象嘞？我咋知道？你不是跟他在一块吗？是一块，但是他的车子已经修好了。他走了吗？对，对，走了，就这样子把你扔了走啦。也不能这么说。你在维修什么？我的车子灯掉了。前面的灯掉了。这个灯掉了。哦。然后这个前面的保险，这个叫什么？这个东西叫什么？保险杠。保险杠好像也掉了。我都不知道它怎么就掉。没想到在这里修车还能遇到你，久仰大名。难怪大象，难怪大象天天带着你，长这么啥呀？我能参观一下你的车吗？可以随便看。好嘞。随便看。我主要是怕万一里面藏个男人，都不好意思，这不。男人也不会那么小气咯。来。哎呀，藏了只狗。这是男的吧？这是男的，这是男的，对，这是男的。那也算。哇，哇，看一下，真豪华啊！好羡慕呀！这上面也是一个床吗？对。哦，那你平时是睡这张床？睡这里，然后我老公睡额头床。果然藏了个男人，让我看一下。哎！看一下嘛，行不行？不行。那我不看了。人家他们都知道我老公了。行，那得藏着金屋藏娇，这是。这年头出来自驾游的女生，怎么可能没有男朋友、没有老公的？都有。也是哈。就像你呀，你看你不也有？我没有，你可别瞎说。你有大象啊？那不是，你在这里做菜是不是？对。这个是厕所。对，厕所，什么都有。我可以看一下厕所吗？豪华厕所，像我们的哦，有不该看的东西，里面不会又有个男人吧？这有几个男人啊？这是。他现在是在厕所还是在额头？哦，这样子，好漂亮，好羡慕呀！哎，我的那车老小了 ，SUV。参观完了，让大象给你换。大象那太不爷们了，把你一个人扔在这里。也不能这么说，爷们还是爷们的，他男粉可多了。你咋知道他爷们啊？你这车子要修多久呀？很快，是吧？小哥哥。看一下你的车型吗？可以啊。看一下。我的车已经那么破了，随便看。司机开车，这个就是你的车啊？之前就住在这里啊？对呀。我还说谁的车搞那么烂，原来是你的车。超级小，所以说很羡慕你们这种开房车的呀。我去，哇！很难想象他之前发生了什么。这发动机都掉了。对，他架脚断了，但是还好，万幸的是他没摔下去，不然就整个报废了。我的天哪！我得好好采访一下你啊，最牛女司机。你看我的玻璃，这里玻璃也已经裂掉了，气囊弹的。这气囊打的呀。很难想象这样子的事故人居然会没受伤，对不对？太牛了，女司机。这是重新焊的，这个也是。女司机，他不给你搞一个新的吗？女司机，你不也是？我没你那么猛。你技术比我好，开车。没你那么，这个要修多久啊？哇，前面啥都没啦。气囊都弹了，它这个整个得换。
我的天呐，所以开车一定要注意安全，开车真的要注意安全。太牛了，太牛了！我记得你前段时间好像有个小哥哥嘞，分手了，刚分手，现在一个人啥感觉呀？一个人是不是2个人好一点？没感觉，就是晚上有点睡不着。晚上有点睡不着。给我介绍一个啊！你这小富婆还需要我介绍吗？哎，介绍一个嘛！你这小富婆不需要我介绍，资源不够，我都没有男人，还给你介绍男人，那你优先你，然后再我，行不行？那也不是不行。啊，这是在干啥呢？加水，加水，好热来了。小姐，我走喽，拜拜。走了。对，我回去，我就是过来看一下我的车子。我见到大象，我给你骂他啊！好嘞，那我走了，拜拜，你也注意安全。好，拜拜。